今天李鹏嗝屁了，说他怎么才死啊，也没受到惩罚。战友们，千万不要拿这种最庸俗的眼光来看待事实。他内心遭受的折磨是你们无法想象的。我有一次去见过李鹏，第一次见他很多年前，跟着一个当时的总参二部的人，我们4个人，人家都寒暄完了，看我，哎，这小伙子谁啊？我说我叫郭文贵。你这个人中很深呐，跟我的人中很像。哎呦，我差点吐出来。但是那时候咱得装啊，坐了个沙发个角，还得很谦虚啊。首长，谢谢，不敢。哪里人啊？我说我山东人。你哪年出生的？你看他的敏感度。我说我68年，89的时候你干什么了？你在哪里？当时一愣，哇，李鹏绝对不是你们想象那么笨的人，那么笨他到不了那个级别。共产党的人呢，有人长得憨厚脸更坏，越那文绉绉的脸更坏。你们想想，我刚在看守所出来，我就已经跑到李鹏家去了。我要不是当时考虑爹娘孩子，那我上去嘎吱就给掐死他了。我这个脚啊，出来以后这鞋里都是汗。当时我说我去倒卖牛仔裤去了，啊什么倒卖牛仔裤？然后看看跟我去的这位将军，然后他说，哎，这个人非常好，这个人啊是个天才。现在是外商投资公司的老总，50%的股份。上回我带来那个人叫赖长兴，你记得吧？赖长兴这小子做的很大，但是这个人做的是厉害，他是房地产，把我忽悠半天啊，是吗？那你很了不起啊！这个话就错过去了。李鹏见了我们这个年龄的人，先问你89年在哪？你去想一想，你要是李鹏，你最怕是什么？最怕这个年龄段的人，在他家里边他都提防着我。我敢说89年被你们给抓起来了，当场就把我又抓起来了。做贼心虚这4个词儿，在李鹏这个他活着91岁，对他是折磨。他悲哀是他成了他孩子的发财升官的工具，保护伞，躺在医院里边。他从64以后经常做噩梦，他睡不好的。李鹏的后来几十年生不如死，说这个世界上最大惩罚，让你躺在病床上不死，和你死了不能入土，像毛泽东一样放在棺材板里面。他的心灵折磨是巨大的。